我渴了，给我口水喝。你要喝水啊？你喝不喝？喝呀！我告诉你啊，我就是要毁了你，我就是要把你当都毁了，我让你永远骗不了人。好，好啊，不演也罢。其实呢，人生这个舞台本来就够大的了。你以为你自己不在演戏吗？你也在演，人人都在演。从皇帝到平民，从有钱人到穷光蛋，每个人各自都在扮演着不同的角色，直到落幕的那一天，永远的闭上眼睛，无富无贵，无贫无贱，公平啊，公平！你这个捕快，你这个疯子，你这个捕快，你是个疯子，疯子，徐捕头。哎，要不干脆这样吧，咱们俩不正好是一出戏吗？你呢，去那个崇公道，我去苏三，咱们两个合演一出《苏三起解》，你看怎么样啊？你看日火啊！好，来唱，来，演出开始，唱啊！师兄，师兄。喂，哎，团长吗？哎，我甘姨，你看到我师兄了吗？他手机一天都没开。哦，不在家。哦，你不知道，那行，我打电话问传达室。哎，好嘞。哎，王大爷，哎，您看到娄小薇了吗？哦，她没在团里吗？什么？她从昨天晚上演出到现在就没回来啊？哦，好。去哪了呀？会不会出什么事儿啊？娄小薇失踪了。什么？失踪了？不。哎，小心点儿，那个是我师兄最喜欢的东西，平时连我都不敢碰。这些都是他收藏的吗？不是，是他妻女亲手做的。的确是很精美。哎，我问一下，嗯，你师兄平时都有什么社会交往吗？他性格比较孤僻，平时除了京剧团就是家里，不怎么与人交往。那他有没有比较要好的朋友？好像没有。哎，我说老兄啊，你到底是想把我怎么样啊？啊？来个痛快的，我要你承认你所犯下的全部罪行，然后我带着你去自首。哼，你是想把你所犯下的罪行一股脑的都推到我身上来，是不是？然后你再去堂堂正正的做你的刑警队长。我告诉你，门儿都没有！你给我闭嘴！哼，其实啊，我倒是觉得你才是个懦夫呢。杀了人怎么了？杀了人就得投案自首啊，大不了不就是一死吗？那多痛快啊！总比你这么昧着良心活着
要痛快吧？怎么？你还想打我？来，打呀！我告诉你，要是没有这件事情的发生，我们很可能是很要好的兄弟。谁愿意跟你做兄弟啊？啊？我龙小薇生于天地之间，那可是独一无二的。哼，哪出来你这么个东西？老薛，哎呦，老薛，你来了！来，快请坐，请坐。你查到了？我这些都是托人弄来的。哦。老徐啊，你可别干犯法的事儿啊！嗨，你还不相信我吗？我这是为了还我儿子的清白呀。张经理吧？哦，是。啊，你好。麻烦你看一看当年插队的一个知青，你看看认识不认识？呀，真是办公室没见到过。哎，真想不起来了。我想想看，你看看是不是那边可以去看看，再问问看是不是知道这个。好，谢谢啊，好，再见。请您看看，认识吗？不认识，没见过。你再问问别的知青吧。好的，好，麻烦你了啊。来，认识吗？给。喂，是我。好。继续跟踪。这几天徐凤公一直在找知青联谊会的人。他找他们做什么？不清楚。好像他在找当年的一个知青。徐老，你找我是吧？对，我请你，看一看，认识吧？没有，没见过。你再仔细看看。没有，肯定没有。但是这个地方我知道，我有个同学在这里下饭过的，他也照过这样的照片的。哦，那你同学在哪儿呢？哎呀，出国了，早走了。哦，那有没有电话或者是什么联系方式啊？没有。不过我有个人和我同学在一起下饭过的。同志，我请问方慧萍她住哪栋楼？为了安全起见，我不能告诉你任何人的地址。这我知道，但是我没有什么但是，我们有明确的规定，万一出了事我要负责。你看看，这上面都写着呢。小伙子，你很尽职啊，值得表扬啊。但是，我的确是有事儿要找他，你可别把我当做坏人啊！啊，这是我的离休证，过去啊我就在公安局工作。哦，失敬。可是我还是不能告诉你。那你能不能给我联系一下呢？哦，这样吧，那我先打个电话给他。好，谢谢啊。刚才我听保安说您是……哦，我就是那个离休的老警察，叫徐凤公。我偶然知道你，我就
来看看你，不会打搅你吧？啊，不会不会。哎呀，我还以为是工作上的什么事儿呢，看来您是另有别的事儿哈。您要是遇到什么麻烦事儿，尽管说，我会尽力的。没什么事儿。我就是。哦，哎呀，我也快退休了。哎呀，我明天就退休了。这退休了以后就不知道干点什么了。你说这班儿吧也没得上了，事儿也没什么做的了。哎呀，退休了以后就有一种那种寂寞感，人家说就会得那个老年抑郁症。哎，是徐老吧？要是我退休了以后，我没事儿到你们老年俱乐部玩玩，您不会不欢迎吧？行啊，欢迎啊！那你退下来就可以带孙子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吧，我儿子很早就去美国了，孙子都是在美国生的，这都好多年没回来了。哦，我老伴儿啊，这一生都没生过孩子。30年前，我就收养了一个孩子，到现在啊，还没孙子呢。不过我收养这个孩子啊，对我非常孝顺。嗨，人这一辈子，我就满足了。是，大伙儿都说这个收养的孩子，有的时候比亲生的孩子还亲呢。对，孩子多大了？快31了。您就收养了一个？啊，一个，就一个。哎呀，看来您确实有事儿。您要有什么事儿，您就尽管直说，千万别把我当外人。没事儿，我就是，哦，对了，你看看，你认识吗？您为什么找他？嗨，这不都是为了孩子吗？孩子他遇到了麻烦的事儿了，他想见一见自己的亲妈。你要是不认识的话，嗨，那呀，我就再去问问其他人。孩子他遇到什么麻烦？嗨，就别提了，提起来就让我难受。你要是不认识这照片上的人，那我就再去找找其他人吧。您不用找了，你也找不着。为什么？您坐下。我跟您说实话吧，她是我表妹，回城那年就死了。她死了？她怎么死的？得病死的。那他有没有留下孩子？没有，他身边没有什么亲人了。那他有没有跟你提起过当年下放的时候的那种事情？没有提，他没有跟任何人提。回城以后病得很重，很快就死了，没人知道他的情况。时间不早了，不打搅了，我走了。徐老，您要不留个地址吧？我想，我要是退休了以后，也许到你们俱乐部去玩玩呢。好，欢迎。我早就觉得罗小薇有问题，果然没2天人就失踪了。那徐雷呢？徐雷，我也越来越糊涂了。案子马上就要破了，却出现了这种怪事。怪事？什么怪事？我感觉在你的潜意识里，认为徐雷和罗小薇就是罪犯，或者说他们俩就是一对同谋。你不要瞎猜我的想法好不好？哎呀，
我觉得我现在越来越了解你了。是你要求来参加我们这个案子的，不是我逼你的。现在不要谈我，谈案子。好，案子。这个案子没有那么简单，这不仅仅是抓到这2个人就能解决问题的。难道你认为还有第3者作案的可能？我也不知道。你刚才不是说你现在也越来越糊涂了吗？42天没出门了，真是把我憋坏了啊！今儿晚上我得好好的犒劳犒劳自己。这个小妞真不错呀！啊，我费了好大的心思才找着的。你躲，我让你往哪儿躲，非把你找到不可。送外卖的。什么？送外卖的。你好，送外卖的。我已经吃过了。我可是饿了啊，我得先吃点啊。怎么？你吃点。别着急啊，等我吃饱了，慢慢的陪你玩啊。哎呀，哎，小宝贝儿，
知道吗？我找你找的可是好苦啊！告诉我，为什么不在那儿干了？躲着我呢？我有那么可怕吗？啊？其实我待人还是挺好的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呀。慢慢的你就知道了。哎，你怎么动什么呀？啊？哦，这儿。哦，抽的谁？啊，是树。看看，什么呀？没什么呀。有什么？哦，钱。我明白了，你是要给我钱是吧？给我钱有什么用？我有的是钱，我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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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是钱，我有的是钱，我有钱，我有钱，我不需要钱，我不需要钱。好，既然你要给我钱啊，那我不能白拿你的钱，对不对？拿了人家的钱就得替别人出力，是不是？说的没错，我收下，我收下，我收下，那我就为你出力啊，倍儿。好的，上华村11号居民区发生强奸杀人案，是房东报的案。什么？这不就是便利店的女售货员吗？上次报案的就是她。在42天之后，凶手又开始作案了。你在这先坐一会儿啊。哎，好的。他说有些新的情况要提供。走。你好，何晴。哎，你好，队长，我有条重要线索要向公安局反映。那女的，我估计不是什么正经人。我看过好多男人进她屋子，我估计啊，她应该是个鸡。你说她是个鸡？啊，当然，她没有这么告诉我，是我自己观察的。你想啊，一个正经女孩哪认识那么多男人呢？啊，对不对啊？还有，她大多数时候白天都在家，到晚上才出去。一个干正经工作的女孩，她是不会这样的。还有什么其他情况吗？没有了。啊，你说他有好多男人，有多少？我不太清楚，我没数。那好，谢谢你。有什么情况及时向我们汇报。哎，行，好。好嘞，来，请。被害者为一个21岁的女青年。作案现场发现手枪子弹，怀疑凶犯携带武器。连环案又发了，这么说来，真的不是罗小薇干的，是我错怪她了。
怎么，散步回来了？哼！哎呀，警察没把你抓着去啊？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？想把我放了？哎，我可告诉你啊，你要是敢把我放了，我立马就去告发你。少废话，赶紧吃，吃完了赶紧走。啊，哼，良心发现了。好，我吃。你放心啊，等我吃饱了，我带你去自首啊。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从前呢，有一对双胞胎兄弟，一起去买衣服，买的是同样的衣服，然后就问服务员要镜子。服务员说没镜子，说你们两个不是双胞胎吗？你们两个相互看看不就行了吗？怎么？一个人不好吗？一个人待着多无聊啊！长时间一个人待着，可是会变态的。豆豆腐啊！原来你是送快餐的呀？哎，你是哪个快餐店的？想知道啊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我是每日快餐。那你平时都干什么呀？开着车送饭吗？是啊，送快餐呢，还能干什么？可不是送饭吗？那你都送些什么呀？别人想吃什么，我们就送。哎，你这工作平时收入不低吧？那看跟谁比了。可能啊，没你挣的多了。那你干我这行算了。哎，这车是跟别人借的，
你以为我真是宋海滩的？我就是说嘛，你看起来就像一个艺术家，像电影演员或者是导演，否则怎么会留着这么好看的发型呢？是吧？啊？聪明，聪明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你真的是导演？导演？我还捣蛋呢，导演。什么意思啊？我是那种专门捣蛋的导演。哎，要不干脆这样，一会儿啊，我带着你去我的摄影工作室看看。好啊，哎，你要给我拍照片呢？那当然了，你说吧，你想怎么拍，我就给你怎么拍。我那儿一切都准备好了，就等着你来了。我说我今天怎么运气这么好，一出门就遇到个导演。好了，前进舞。果然很远呐，你就住在这儿吗？啊，这里边就是我的摄影工作室，啊，你可要做好心理准备啊。什么心理准备啊？我这里边啊，可是有很多稀里古怪的道具。再古怪的东西我都见过。好，我让你开开眼。哎，别动，站这儿别动啊。哎，闭上眼，闭上眼，闭上眼，不许睁眼啊！我数1、2、3，你才能睁眼啊！哎，蒙着你的眼。不许睁眼啊！不让你睁眼，不许睁眼啊！我数1、2、3，睁眼啊！1、2、3。好漂亮啊！看，随便参观啊！哇塞，你这儿太酷了！我一辈子都想过这样的生活。喜欢吗？要是喜欢我这儿的话，哎。干脆这样，都在我这儿，别走了。你想把我关在这儿啊？告诉你，门都没有。不过我可以考虑经常来你这边玩玩。觉得我这儿不错吧？啊，喜欢吗？喜欢。哎，要不干脆这样。你要是愿意跟我好好玩玩的话，那我乐意奉陪啊！我的小天使，快起来吧！哎呀，讨厌！要是把你摔疼了，我会心疼的呀。哎，怎么玩呢？哎，要不干脆这样，我把你绑起来。然后我再给你化化妆，这只是前奏啊，很刺激的。绑起来，我不太喜欢。我不知道你喜欢玩这种游戏。不喜欢？干脆这样，要不你绑我？哎，绑我来，就这么定了，你绑我。这不太好吧？好，我把你绑起来，你怎么给我拍照片啊？哎呀，来，拿着，你把我绑起来啊！想让我给你拍照片吧？你把我绑舒服了，然后呢，你再把我解开，我再给你拍照片，好不好？来，真的要绑？真的绑，绑。好吧。
要绑结实了啊，使劲儿啊！这样行吗？再紧点。再紧点，好。怎么样，舒服了吗？舒服。没想到啊，你长得挺弱小，劲儿还挺大。哎，我喜欢。我以前啊是当过运动员的。哎，要是我不给你松绑，你自己能逃生吗？不能。要不要试试？试试？哎，我不想试。我走了。哎，别走。我走了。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！哎呀，你要是把我一个人扔在这儿的话，那我就会饿死的呀。你不心疼我呀？你是那么狠心啊？我当然心疼你啦，不过看你被绑成这样，还挺好看的。我觉得你这个人肯定有一点变态，要不然怎么会喜欢玩这种变态游戏呢？有个医生说过，其实每个人都是不同程度的精神病患者，你说是不是？哎，你说的很有道理啊，也很有学问，哪儿听来的？哎呦，不行，我的手快麻了，帮我解开吧，啊！我不。解开。我不。帮我解开。不玩啦。不玩了。就是嘛。帮我解开，解开了我可以帮你拍照片嘛，来。啊，这个游戏有什么好玩的？啊，绑得解不开。绑得挺紧。哎，那儿有刀子，杯子里有刀子，那把剃刀。呵，哎呀，绑得我手都麻了，绑得我手都麻了。他妈的啊！谁把我捆得那么紧啊？你知道不知道？刚才你要是又抱紧的话啊，我他妈就死定了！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告诉你啊，你可是错过了一个绝佳的机会。你干什么？听我说，现在该轮到我帮你了啊！不要放开我！别动！你放开我！再叫，我抹了你信不信？快出去！到了我这儿，我说过了，到了我这儿就得听我的，听我的啊！小孩儿，放开！救命啊！好吗？叫吧，这四周围没人，没人能听见你这喊声啊！我帮你一起喊，好吧？喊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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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喊呢？没有用，小宝贝儿啊，听我的，没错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早说过，到了我这儿就得听我的，小宝贝儿，我喜欢。行啊，劲儿还不小。看，把我的衣服都踢脏了，啊！你可是要付出代价的。你等着啊！变态！你把我放开，不然我要报警了！喊吧，我早说过了，这儿没有人。
呀，哭什么呀？我不喜欢看你哭啊。喊吧！救命啊！别哭了啊！哎，对了，你不是在舞厅的时候说我是假的头发，是不是？仔细看看，真的假的？没错，你说的一点都没错，是假的。